鱼肉保鲜冷冻，不可放冰箱。今天分享海边渔夫的保鲜方法，记住这几个技巧，存放3个月，鱼肉鲜嫩爽滑无腥味，肉质完全不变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一般大家买来的鱼吃不了，但是又怕不新鲜了，就直接放入冰箱中。其实直接放冰箱就错了，这样在吃的时候，鱼难免会有腥味，而且肉质也不是很嫩的。昨天又去市场买鱼了，渔夫老板告诉我一个非常实用的保鲜鱼肉方法，放入冰箱之前还是需要多加一步的。所以今天就迫不及待给大家分享了。保鲜的鱼处理干净，鱼鳃、鱼鳞、鱼内脏都要去掉。然后清洗干净，用厨房纸将鱼的表面水分吸干净。再把鱼切成小块，吃的时候吃几块拿几块。其实让鱼保鲜就必须加入盐。渔夫试过很多方法总结出来的经验，如果不放盐的话，没过几天鱼肉就会坏掉，即使还能吃也是口感不好了。除了放盐，又加入了一种调味料，就是花椒。盐和花椒会使鱼保存的时间延长，鱼肉更加入味。将盐和花椒粒均匀涂在鱼身上，反复涂抹，别忘了将鱼肚子里面也要涂上。用保鲜膜将鱼块裹好，最好是不要有地方能接触到外界。然后放入冰箱中，近几天就能吃的话就冷藏，不吃的话就冷冻，这样再拿出来吃的时候，鱼肉还是很新鲜的，而且经过盐和花椒的腌制，鱼肉更加入味，不管是怎么烹饪，都特别鲜美。小的时候家里没有冰箱，家里的大人都是怎样让鱼能留住不坏的呢？渔夫老板说，把没有吃完的鱼抹上了一层盐，然后密封好，放入了家中院子里的井中。当时我还问，为什么这样做呢？这样你就能吃到新鲜的鱼了。后来比才明白，这是一种鱼保鲜的土方法。这种让鱼保鲜的小方法是非常实用的小方法，大家如果觉得有用的话，记得收藏，这样保存好的鱼随时吃都很新鲜，味道非常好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您动动发财小手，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支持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冰冻不是没有期限的，冰冻的鱼肉一般可以保存3个月，超过这个时间建议还是不要吃了。这样保存鱼的原理就是利用盐和花椒杀菌的原理。花椒不仅可以去腥，还能使鱼肉更加入味。现在大家学会了吧？以后保存鱼的时候不要直接放入冰箱中了，多加这一步，随时吃都很新鲜。说到鱼肉保鲜，可能大家想的最多的就是像菜市场或者超市那样，把整条鱼堆埋在冰沙上，这样可以存放一段时间。其实想想这种方法也不错，不过用这种方法来保存鱼肉，鱼是不需要处理，在海里把鱼捞上来时，就得把鱼放在冰块里了。这样操作确实能给鱼保存一段时间，但是缺点是保存时间不长，特别浪费冰块。不是靠海的人，我们一般吃淡水鱼比较多，如果淡水鱼多了，那到底要怎么保存才能使得鱼肉鲜嫩无比呢？很明显，把鱼活杀，现杀现做人最理想的。我们普遍的做法是拿出一个保鲜袋，将鱼块放入，直接放入冰箱冷冻。这样做极容易使猪肉滋生细菌，同时流失大量水分。此外，鱼块表面还可能结出大量的冰霜。在这种情况下，
拿出来煮炖的鱼肉口感将会变得柴硬，腥味重，甚至带着一股冰箱的异味。显然，这并非我们想要的结果。你可能会问，在极冷环境下怎么会有细菌呢？实际上，在冰冻环境下也存在一些可以增殖的细菌，而放在冰箱保存的鱼块在解冻后，表面一般会有一层冰霜，也会让肉质损失弹性。如果不能吃盐的，或者不爱吃盐鱼的，可以试试下面这个保存鱼块方法。我们常常会犯一个错误，在首次保存鱼肉时将其冲洗清洁。这其实是一个陷阱。如果在冷冻前洗净鱼肉，生水就会附着在鱼块表面，极易滋生细菌并加速变质过程。因此，为了保持鱼肉的新鲜和口感，我们在首次保存时应该避免清洗。鱼肉保存的时候，一定要切成小块，块的大小可以根据自己家一顿饭吃多少来划分。块太大，一是延长了解冻的时间，另外一个解冻完了，切剩下的还要放回冰箱继续冷冻。反复这样操作，鱼肉容易不新鲜，滋生细菌，还会导致鱼肉的水分流失，做出来的鱼肉就会又柴又腥，吃起来影响口感。准备一个小碗，准备适量的白酒，白酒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防止鱼肉滋生细菌，延长保质期。用刷子将白酒涂抹在鱼块上面，凉几分钟，让酒精挥发一下，这样防止鱼肉有酒味影响口感。再准备适量的食用油，均匀地涂在鱼块上面。食用油可以防止鱼块水分的流失，锁住里面的水分，从而达到保鲜的作用。先使用保鲜膜包裹鱼块，尽量排除里面的空气，然后用锡纸再包一层，这样既能防止鱼块的水分流失，又能阻挡外部潮气的入侵，大大增加了鱼块的保质期。然后再放在大一点的 PE 保鲜袋中，太薄的袋子容易串味，也容易不新鲜。按照我的方法牢储存，放3个月都是新鲜的，一点也不影响口感。总的来说，正确的保鲜方式能让鱼块即使保存半年，仍然能保持新鲜的口感。希望大家能学这个方法，不仅节省资源，也能在需要时随时享用到美味的鱼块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保存鱼块的方法就分享好了，喜欢的话可以试试哦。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